各位网友，大家好！我今天在一个德国的小村子里面，现在出来看看，看看你在村子里面是怎么样的。今天是圣诞节，12月25号，一个人都不见，我也没戴口罩，因为这里没什么人。现在阳光真不错，所以我想出来给大家拍一拍德国农村的景象。你看这种房子很有特色，对吧？挺古老的。这个。算一个小村子吧，也不算小村子，有2000人口，2000，像一个小镇了。德国，你看这冬天全部树叶都掉光了，一个人都没有，连车都很少见。我们现在先进去的一个就是。这是叫什么？墓地。有的时候我的汉语的词汇啊，一下想不起来。现在是3点钟，3点钟，你看那个太阳已经要下山了。我们来墓地先看看吧。估计现在没什么人在这里头，因为刚才路上我只见过一个人。今天应该是多少了？我看那个月亮有大半了。这就是墓地，来就走一走吧。我觉得德国的墓地啊，看起来是非常舒服的，弄得非常干净。每家每户都有，有的是一家在一起的。今天现在还蛮冷的，可能晚上会低于0度吧。因为冬天了，所以没多少鲜花，都是那种松柏，叫松柏，对吧？那个汉语词叫松柏，就是针叶林的那种。那种植物是不是叫松柏？就这样，还是出去了吧。在这里可以出，从这里这有个出口出去。这出口是新开的，原来没有的。还有个限高。等一下，我去走另外一条小街，走一走，给大家看看。这还有块那个地没有建，没有建房子。我们再回头看看这个墓地。在这里我说说啊，虽然像一个小村子，这是2000人口左右，但是德国的农民啊，他的人口大概是1.5%左右在德国。也就是说，在这个小镇或者小村子啊，绝大部分人都是上班族。德国的工业它分布得比较分散，就是它并不是说集中在大城市，它的工业啊，小地方、小村子都有。
所以很多在附近住的人，他就在附近上班，不用到大城市去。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在德国它是没有超级的大城市的。像德国最大的城市就柏林，它的人口是300多万。我看从这条街吧，300多万就是最大的城市了。德国超过100万的城市呢，只有4座，其他的都是像德国呢，应该30万或者50万就相当于非常大的城市了。德国其实呢，它最发达的是中小型的工业，中小型的企业，它是提供了全德国最多的工作机会。这栋房子是新盖的吧？我觉得还是挺漂亮的啊。所以德国人不用像我们国内那样去专门到比如说北上广所谓的一线城市啊，或是那种周边去寻找工作机会，在德国没有这个必要。德国他就刚才我前面说了，就是说他竞争力最强的还是特别那种中小型的企业，他很多一个公司就生产一种产品，然后呢又一种产品可以占领全世界的市场。非常安静，到现在为止是不是啊？大家注意到没有，我没有见过一个人，所以在这个不戴口罩无所谓。像德国这种啊，其实他们德国呢，在农村或者小地方自有房率挺高的，凡是在城市大部分都是租房族，像这种农村的租房族的少。如果是按比例呢，我就是猜估计呢，可能20%左右吧是租房族，其他的都是自有房的，像农村的。德国大城市估计刚刚倒过来，80%左右是租房的，20%是自有房。大姐看到这些房子啊，有的可能像这个可能就30-40年肯定有了，有的呢可能老的50-60年也有，100-100年的也有，有的100-200年也有。像这种农村的房子，它其实面积都不是很大，有的时候呢可能一栋房子里面住有2户人、3户人也不一定，不一定啊，就是说有的可能是住了1户人，但是有的住了3户人也不一定，比如说他一层住1户人就是这样的。我在德国原来这家公司我干过7-8年吧，那家公司就做一种产品，是安防设备方面的，主要是给全世界大的厂矿企业那种安全报警用的。公司就是100-200人，然后呢可以说它的产品卖到全世界各地各个国家。所以就是它这种家庭企业啊，因为它这个技术的继承还有技术的积累是一代一代传下来的，所以它可以做到一个产品可以做到非常精，就是因为有这个技术积累。这样它等于相当于很多，它一个公司做一种产品就做那个偏门的产品。我不知道英语词怎么叫，德语词叫 Niche Product， Niche Product 就是
偏门产品的意思吧，用汉语来说。他不做那种热门产品，就做他自己精的那一部分，发挥自己特长，然后做出的产品附加值非常高，所以从这方面来说，可能也是支撑德国人的财富的一个方面，我认为。还有大家注意到没有，你看西方的文化都是这样，它没有围墙的。在我们中国人看来啊，像这样可能很不安全，没有围墙，对吧？但是他们在这里，他没有这样的想法。你看，他都是没有墙的。我喜欢那个木头的那个房子，前面这，我喜欢。刚才看到两个人出来遛狗的，我原来在那家德国公司，刚才说就是做一种产品，然后呢我在那里是做相当于地区销售经理，是专门负责出口这块市场的。主要是原来负责亚洲那边，主要是我的家庭背景，我的不是家庭背景，我的出生还有我的那文化背景，我又会中文，所以还需要这样的一个人。我在这边上的时候，他就给我毕业，正好呢，我又和我学的是商业方面的，做销售比较合适吧，所以就叫我过去了。还有啊，他们德国这种城乡没有差别，生活水平也没有差别，从生活条件来说，其实在农村应该生活条件更好一些，因为他该有的那种基础设施他都有。另外呢，可能生活成本比城市要低一些吧，像房子啊或是房租啊都比城市要便宜，像这种都是比较老的房子了，估计上百年了。还有在德国啊，很多人都是喜欢开比较小型的车，相对来说就是说可能没有像我们中国人那么爱这个面子吧，看菜吃饭可能这样，是不是可以这样说。这相当于这个小镇的一条主街道，他们就这样，就是在农村是标配，一户一辆到两辆车。现在我觉得中国也越来越往这个方向发展啊，像比如说我老家农村啊，我哥我姐他们都是，像我哥他们是一户人有两辆车，我姐现在是因为他两个女儿在外面上班，所以他们是一辆车。虽然中国和德国当然就是中国跟德国还有差距啊，但是这个差距我觉得这些年正在迅速的缩小。但是从生活水平方面啊，当然你像德国它老牌资本主义国家，它的底子厚啊，没有办法。像这种房子啊，大家看到了，可能有起码有100多年、200年了吧。从它的那个建筑风格来说，那种看
看到黑的那种啊，都是木条。以前古代的时候没有水泥啊，所以只能用这种木条来支撑，承重，像这一样。这个也是老房子。这有个两个老人，可能是出去散步或者是去教堂的吧，因为今天是圣诞节。这里的人说的不是标准德语，有非常重的方言。这个也是从建筑来说是老房子。原来因为这像这种小镇啊，有点历史了，所以你看它的街道都比较窄。原来这种肯定不是公路，是马路的，就是马皮的那种走的路，所以比较窄。历史沿革就这样下来了。我今天就出来给大家看一看啊，就是他们农村是怎么样的。它这里有两家这个教堂，是两个教派，一个是新教的，一个就是基督教，所以有两个教派。然后我们回头可以看看，回头可以看看村子。然后这里，这应该是基督教的吧。这也是他们村的主街道。然后我们看看另外一个教堂，我刚走一下就全村都差不多走了应该三分之一了吧。好了，今天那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节目见，再见啊。